是演员申浩南。我是演员申浩南。爱一样危险又难得，你双眼看着我像在蛊惑，煽动着我为你坠落，想到世界足够辽阔，想到我们毫无结果，得到才更奢侈，我不强求灵魂陪你静坐，偶尔能聊聊。大家就一直像灯塔一样，就是照亮我前进的路。宇宙在发生什么，已经很快乐。小红书